好，这次呢就是要跟大家介绍我，这次去韩国就是买的一些小物。我已经不知道录这个影片录多少次了，可能这一次是第10次了，所以我们就快速的来讲一下。第一个是就是我去的 Object 那一家店，我先介绍我自己买的东西。我自己买的就是一些贴纸，小贴纸，超可爱的。它里面有四张，但都是长一样，就是都长这样子的贴纸。然后就是因为 Object 那边不是只有卖文具，它也有就是特展，就是也有一些展览。然后那边刚好这一次就是展的那个旁边有在卖它的就是系列的那个什么明信片组，对。然后一组的话里面就有3张。就都是我很喜欢的这种，就是很简单的这种风格，这种小卡。然后3张是1500韩币，大概30块左右吧，30几块的台币，所以我就买了，超可爱。然后还有就是我很喜欢的一个 YouTuber， 他叫做Ondo， 他整个人的风格我都超喜欢，就是很干净，然后很舒服的那一种。然后他自己也出了一个就是品牌，专门做一些贴纸啊、明信片啊什么的，贴纸类比较居多，所以我就买了他的就是经典款的贴纸。这里经典款的贴纸超可爱的，就是这是他自己手写的字体。还有一个是另外一个。就是贴纸套组，然后里面是有很多就是不同的颜色，然后跟字，就是内容，然后它就是让你写卡片啊、写信的时候可以用的。但是它的东西都没有很便宜，老实说，这样2个加起来就1万出，大概200多块钱这样子。然后另外是因为我要帮同学，就帮我朋友代购嘛，然后就是其实我之前也关注这个牌子很久，就我自己也觉得它很可爱，就是这个，就是 Holiday， 它超可爱的，所以我就买了一个徽章，然后还有它的帆布袋，我还没背过，就是很可爱的一个帆布袋这样子，很单调就这样子。然后里面是，对，就没有夹层，我觉得蛮可惜的。还有一个杯子，就是也是要送给我朋友的，很可爱的一个杯子。就是现在韩国卖很多这种小杯子，就是这种很多品牌都在出这种杯子，就是也有其他的牌子在卖这种牛奶杯嘛，这种就是大家去逛的时候可以买一下。另外3个我帮我朋友买的东西是海报，因为它是一个 A3 的海报，很可爱。然后跟一个小零钱包，就是帆布材质的零钱包，还有贴纸。这贴纸很可爱，可是我那个时候就一直在犹豫，到底要不要买，因为我已经买了很多贴纸了。现在想想有点后悔没有买，就到时候看可不可以跟他抢个几张。其实Object 我就买这样子而已，就是没有买其他太多的东西。其实这样子买一买，我也蛮吓到的。我出来的时候就已经5万多韩币，这台币是2000多，所以其实没有很便宜，对。但是能买到自己喜欢的东西，当然就很开心啦。在说什么废话？对，就是肯花钱都可以买到自己想要的东西。再来是大创，其实大创是很好挖就是挖宝的一个地方，因为里面大创很值得慢慢逛。就是我这次去，我觉得比较可惜的是，我这次没有去宏大的那一家很多层楼的那一家大创慢慢逛，我是
到后就是在我们家附近，我住的那个家附近的大创慢慢逛，然后买的东西这样子。一个是因为我很喜欢圆形贴纸，我超喜欢圆形贴纸，然后这就是我在大创找到的这种，就是很可爱圆形贴纸，它里面有，它颜色都是一样的，然后里面有15张这样，然后一个才1000块，就是台币28块钱，然后这个也是15张，但它就是另外一个 size， 就是小 size。我真的很喜欢圆形贴纸，给大家看一下我的番外篇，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工具箱。OK， 我弟在打球，好，就是这样子。就是我很喜欢圆形贴纸，有看到圆形贴纸控。就我同学他们一直叫我做自己的贴纸，对我现在是有在想这件事情，就是要不要来自己出个贴纸啊，什么明信片啊之类的。我之前有出明信片啊，就是如果最近有空的话再自己出这样，到时候有出再跟大家说，然后大家记得去买。然后还没出就先打广告。大创买的另外一个东西是这个就是我是没有看到有其他的人特别介绍这个东西，但是我就那时候逛大创看到，我就决定就觉得一定要买它，就是一定要买，因为其实小物这种东西很难收纳，我就觉得这种东西很好送人，就是它是这样子的一个很可爱的一个夹链袋，然后里面可以放东西，口红就可以这样子放进去。然后再放一些其他的东西，这样我就觉得这个很棒。所以下次就是你去韩国，就是不想花太多的钱，就是买同学的礼物啊什么的，就是纪念品，就可以买这种东西。一个是 cheese 的，然后一个是吐司的，都很可爱，所以就是这是送给我朋友他们。再来是我去的延南洞的那一家 Beok 那家店，它那家店真的很值得慢慢逛。它的店面没有很大，就小小的，然后但是里面就是集结了很多，就是我在就是 IG 上面有追踪很多就是韩国的设计师，里面都有放他们的东西，就是都有贩售他们的东西。其中一个是就是小卡，它是你可以当卡片，然后你也可以，它主要就长这样子。它主要是就是可以贴在墙壁上，就贴在墙壁上排图的那一种，就你知道吗？就是用圆形贴纸，然后贴在这边的那种。然后就想说我要来装饰一下我的书桌前面，所以就买了几张，然后也是有几张是要送人的啊，这样子，对，就很可爱。一张是一样是28块台币。我们家现在只有客人。傻眼！其实我昨天也已经有录好了一个，但是我觉得整个影片的，就是说话的那个方式我不是很喜欢，所以我又重录了一次。我这个影片已经重录了第4次了，希望今天不要搞砸。再录到第5次，我就会麻烦。我就很喜欢选在我们家的人都还醒着的时候录影片。A few moments later， 好，反正就是我去了 Beok 这家店，除了买刚刚那些东西，然后还买了我在网络上看很久的，就是 AirPod 的壳，超可爱。它不是一组的，但是就是你可以自己配，就是它这2个是分开来买的，这样子2个加起来要2.5万韩币，然后另外一个也是 AirPod 的，就是钥匙圈。我本来也是要买一套的，但是就是没有那么多钱，所以我就只买了一个钥匙圈，然后想说，就送给我朋友，然后我朋友他就自己可以找一个原本的一个就是很普通的矽胶壳，然后就是再挂这个就可以了。然后最后一家店是我去釜山的甘川洞的时候，就是很多彩色小房子的那边，就是那里其实有很多家可以写明信片的店，但是我觉得都很
就是我是没有走进去看，所以我不知道哪一家的最好看。但是我就只是找了一家我自己看比较顺眼的店，结果那家店真的里面的就是明信片真的就是很重，对，很重我的点这样子。就是它都是手绘的，就是手绘的一些手绘的明信片。很可爱，他就画出釜山的特色，然后还有甘川洞那边的一些街景。然后它一张是，我有点忘了价格，然后反正一套里面就是2张明信片，2个信封这样子。然后你可以在现场写，然后直接请店家帮你寄。一张是700块，就是代寄回来，一张是700块韩币，700韩币是10几块吧。应该是10几块钱。之后就是我的 vlog 去釜山的 vlog 也有介绍这家店，所以就是大家可以看我的 vlog， 然后有机会去釜山的话可以看一下。好，最后是韩国姐姐送我的礼物，因为我就是只要去韩国的时候都会去找他们嘛，然后我去的时候也都会带一些就是台湾的东西给他们。他送我的礼物超棒的哦，拿给大家看。他其实一开始拿出礼物的时候就很重我胃口因为他是用这种，就是这种太白了，这种白报纸装的，这样子，就是我很喜欢用白报纸装东西给别人。然后这个是他公司，就是他现在工作的地方自己出的一个化妆包，很可爱，这整个花色都超 Q 的。然后打开来，里面还有一些小礼物这样，其中一个也是他公司自己出的那个袜子，就是很可爱的一个袜子。虽然我不知道我什么时候可以穿上它，但是就是还是很谢谢他送给我这个东西。再来是很可爱的，就是小手帕，凤梨的小手帕。最后一个是他自己穿的哦，超可爱的，真的很 Q 的一个钥匙圈。然后他还用了这个，就是如果把这个拆掉的话，就是可以挂在我的 AirPod 去哪里？这个拆掉还可以就是挂在就是这个旁边，反正就很有心，他自己穿的。然后另外一个姐姐送的是，因为我准备2份礼物嘛，然后刚好本来我就知道其中一个姐姐就是会回送礼物给我，然后另外一个姐姐不知道我有准备礼物，然后她就立马说好，等下吃完饭的时候就是带我去挑个礼物这样子。然后她就问我说我喜欢什么化妆品的品牌，然后我就也不太好意思说我喜欢什么牌子，然后她就那另外一个姐姐就说，你之前不是很喜欢那个 Etude House 吗？我说对，然后她就说好，那等一下我们去那个 Etude House 挑东西，你挑一个你喜欢的东西这样子。但我之后就是就挑了一个眼影盘，对，就是 Etude House 的眼影盘。然后其实我本来是想要挑他们最近新的那个烘焙的那个嘛，我也不太清楚，对吧？烘焙的那个就是。但是那一个真的很红，就是我觉得应该也是代购去那边扫很多货，就每一家店都卖完，就补货也不知道等到什么时候，所以我就挑了一个差不多也是咖啡色系的。但是我记得这个应该是他们上一季还是上季的东西，但是一样很喜欢，这个颜色也是我很喜欢的颜色，就是这种咖啡色的。掉了，哒哒。但是我今天没有用啊，我今天还是用我的万年眼影盘。对，感谢大家看到最后，其实重点在最后面，因为就是前阵子不是就是默默的就是过了没有100万，就是100个人的订阅，然后想说就是应该要就是回馈点什么。虽然订阅的人都是我身边的人，而且都是我逼迫他们去订阅的。很感谢大家来看我的影片，好吗？所以呢，小物里面我会挑一些东西送给大家，大概我会挑3个人，就是呢就是大家可以在这个影片下面留言，就是留说
随便你想的什么都可以，就是想跟我说的话也行，或者是想要跟我说，希望我下一个影片可以拍什么，或者是多拍一点什么题材之类的，随便就是你想要对我说的话就写，就是在底下留言，然后我会挑3个就是写的最棒的人，好不好？就是我的朋友们，你们也可以写，然后但是你们应该是不会拿到，因为你们本来就有礼物，好不好？就是希望大家可以踊跃的来，就是参与这次的活动这样子。然后我会挑3个我最满意的人，然后我在私底下私讯你。影片就到这里结束，希望你们喜欢今天的影片。然后釜山的 vlog 应该会在下个礼拜之后出来，所以大家就是敬请期待，好吧？然后也希望你们可以喜欢我每一次的影片。喜欢这次影片的话呢，不要忘记 like 这个影片，然后订阅我，记得小铃铛要打开哦。